好，脱掉，对。我们Elsa 帮你，帮你，帮你。等一下，我帮你们三个拍照。快点，快点看我我们有拍。Elsa。等一下，等一下用。Elsa。有点。我看到 Elsa。他跟你说小语种吧，帮你用。有找到吗？我找到 Elsa。第一集吗？对啊，没有第二集。